智能马桶维修，在智能马桶电路维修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，在打开盖子以后，每拔一个线，一定要做一个拍照。这个星期呢，已经是第4个师傅就拔了线以后插不回去。不要看着这个线很简单，那个各种线路板一拆下来再插回去就会懵掉。40-50%的师傅如果没拍照，有可能会出问题。好，那这师傅来了，我们先看一下他是什么情况。师傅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把线是不是这样放的？你把摄像头切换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好，稍等。看不见吗？这两个是对的，对的。这个呢？哪根线？这个。这根线你往后边，你再往后边一点，往后边一点。不对，你看我这里啊，我找个跟你一样差不多的主板。你等我一下啊，就你那个，你看着我这边，然后这里有个黄色插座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黄插座。黄色插座，我没有。靠墙，对，就它。就它是吧？对。插得进去，这个插得进去，这个。就它吗？对，就它。还有线吗？没有了。哦，没有了哈。其他的线我看一下，你就拆了这几根线对吧？我就拆了一。这根线，这根是不会错的。这根错不了，对的。但这两根线。这两根线你照给我看一下，这两根线是正确的，没问题。但这一根线。那一共就拆了4根线对吧？就插了4根线，就有根线就不知道插哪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没事，现在是正确了。正确的是吧？对，你是换了什么配件吗？换了一个这个脉冲阀哈，脉冲阀你插线给我看一下。脉冲阀插线，它两个头都是匹配的，另外不匹配的。对，是的，我看一下，白色、黑色。它那个这里有2根线，一个短黑色，一个是白色，对不对？我看一下。一个是对，一个黑色、红色的脉冲阀，它只有这两个头匹配，另外换一下匹配的。行，你看一下那个，好，你现在可以试一下了，应该没问题了，线是对的了。那插上去看一下。好，你插上去试一下。刚刚插上。对，不好的啊。好，不行的。没事，你先把电源插上。好了，谢谢。看一下，再